心犹如在暮色里面，无情已化作一缕的青烟。我偶然留存着你一笑的惊艳，我比却难写尽生死缠绵。相望了千年落河边，几乎一转眼顷刻间，何必去纠结谁把爱再亏欠。厮守到千年落河边，爱恨一转眼似浮间，绝笔处宛若我初见。音乐的笑颜落水深陷，思念犹如在暮色里面，不经意化作一缕的青烟。我偶然留存着你一笑的惊艳，我比却难写尽生死缠绵。相望了千年落河边，几乎一转眼顷刻间，绝笔处宛若我初见。音乐的笑颜落水深陷，叫参见夫人。我问你，你昨夜可曾去过听雨轩？夫人，我真的没有去。可是杨大人他亲眼看见你从听雨轩走出来。哎，子燕，你别忘了自己的身份。你是我让他问的。我没去就是没去，我没有什么好说的。夫人，你难道忘了在南皮我可是帮过你私下约会？放肆！你好大的胆子！郭笑怎么可能大胆？郭笑我行得正坐得直，如果你不相信我说的话可以去问大公子啊。你夫人，这子桓应该还不知道你心里面爱的是三公子吧？如果他要是知道了，不知他还会不会遵守这三个条件呢？不如我就如实向他禀报。你，小姐。子燕，我们走。小姐夫人，你这样啊，直接和他们杠上，不太好吧？你可别忘了。甄夫人她才是真正的夫人，你现在只不过还是这一个。我咬死你！我怎么可能是这个？他以为他是夫人就了不起了？哼，只要我跟子桓多说两句，子桓立马把他贬为婢女。婢女？不不不不，依我看啊，这大公子现在视他为掌上明珠，心肝宝贝，就连他身边那个死丫鬟紫嫣也敢骂你啊。你没看到吗？刚刚紫嫣走的时候啊，还转过身来瞪了你一眼呢，瞪的那个眼珠子啊都差点掉到地上啊。这个死丫头紫嫣不就仗着要征服吗？你们给我等着，
总有一天我会骑到你们头上。紫嫣，我早晚要把你的眼珠子给挖出来。大公子为何发笑？杨主簿，昨夜风雨细呀不停，国玺要陪我到天明，不知也可为人证，怎有可能离房门？怎有可能离房门？臣领国孝素不是，臣领为何情？为何要害臣领命？得主不放说我听，得主不放说我听。是啊，是啊。杨主簿，昨天晚上我陪大公子一直在晚宴，郭姑娘又是斟酒又是添菜，根本就没时间离开过呀。杨某也根本没有说是郭姑娘害死陈大人。大公子又为何要如此替郭孝说话？杨修，你，禀大公子，王爷回来了。哦，父王回来了，而且十分震怒。什么？陈琳死了？回王爷，陈大人昨夜突然过世，崔大人和杨大人已去请示大公子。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？贾诩，陈琳的尸首现在何处？王爷，杨主簿已将陈琳尸首送往华佗大夫之处。
欢。父王，陈琳的死因由你去查，查清速报于我。还有，白蛇灵堂，我要亲自吊唁陈琳。儿臣遵命。父王，儿臣还有一事。如今袁成令依然悬缺，儿臣想举荐吴志上任。好，依你所言。谢父王。谢王爷。死呢？目前尚不知道，不过我真的怀疑他是被人谋害的。被人谋害？被什么人谋害？德祖，你都发现什么了？你说，你快说。我去听雨轩之时，发现陈大人已死于地上，而此时甄姑娘也正好前来。蜜姐，蜜姐为什么在那儿？你快说，你快说啊。杨大人不必避讳我，我和子健都很想知道甄姐姐的近况。哎，他听子言说子健你快马而去，因担心子健你，故去向陈大人问清缘由，但却发现陈大人依杨大人之见，是什么人害死了陈大人啊？我怀疑是郭笑。郭笑？嗯。我之所以怀疑是郭笑，是因为
昨夜我与陈大人在听雨轩相约见面，可是在我到之前，不要太伤心了，我知道你跟陈琳的感情，但是逝者已逝，保重身子要紧呢。我怎能不伤？
看叶落落的寒悲，可怜我为痴情，天出地清，说不尽深，有理分。
看到了，小姐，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赶快去跟大公子禀告啊？比什么比？比什么比？有点脑子好不好？如今他气焰上高，受公子宠爱，又有身孕，你去说什么？那彩萍也是替你抱不平啊！不但那个甄夫人敢骂你，就连她那个丫鬟也敢对你不恭敬啊！彩萍，你放心，只要我再忍耐一些时日，我就会叫这个甄夫人从云端跌到地面上，不然我就不叫郭女王。对了，小姐，那我们去替雨轩。不要乱说话，你着什么急呀？这件事情子桓已经让郭昌去办了。记住，我们从来没有去过听雨轩，知道吗？知道，知道。大公子，华大夫来了。华佗参见大公子。哦，不敢。华大夫，坐。哎，华大夫，快请。啊，请。但坐无妨。好。诺，华大夫，咱们有话直说。陈大人的死因，你查清楚了吗？陈林是中毒而死。哦，既然华大夫已经查出他是中毒而死，那么中了什么毒，你也应该查出来了吧？是的，他是中了九阴散而死。九阴散？那不是你华大夫的东西吗？不错，正是老夫之物，不过已经遗失了。遗失了？怎么会遗失了呢？这就要请教大公子您了。华大夫的意思是，我曹某人偷了你的药？哦，不敢，不敢。华大夫，你可知道，当初我中了剧毒，这毒是谁下的吗？难道是陈林？正是。此事详情改日我再跟华大夫讲，今次是想请教华大夫该如何跟我父王说陈大人的事。这个我在想，如果华大夫说他是中毒而死，你说父王会相信你呢，还是相信我呢？那大公子要华佗怎样讲？
早有隐疾，病发身亡。禀王爷，崔大人求见。不见。崔大人说有急事要参见王爷。你告诉他，本王今晚头痛欲裂，要安寝了，让他改日吧。诺。王爷，王爷他累了，崔大人有什么事明早再说吧。我确实有急事，曹将军请放心，我在这守候一会儿，若是王爷不行，我会自动离开。谢了。王爷。那
久了。王爷，是臣呐。